安，大家好，我们是出快 True Crime， 我们是出口真实犯罪感性谈话节目，我是 Olanda， 我是 Olive。好，我们来到189小块。第一篇是来自于混血儿曼曼，他要提供的是本人其他。他说因为听到我闺蜜的故事，所以我也要投稿。刮胡，我的闺蜜正是你们的忠实粉丝。这一件事情我从来都没有跟任何人倾诉过，除了一个跟我比较好的朋友，他也知道当事人，所以我就只和他说，因为这件事真的太恶烂了，造成我心里很大的创伤。但我还是打算在这里说，希望像我遇到类似情况的女生能够有勇气制止他人。这是发生在我国3的时候，那个男生是我们的同班同学，他是棒球队的，所以身材比较壮硕。他在班上的人缘算好，所以跟班上的人都打成一片。然后我又是那种大辣辣的女生，所以我们也会比较常相处遇到。那时候就觉得他人蛮好的，后来我们在一起了，后来他越界了。他当时座位坐在我后面，他会趁别人不注意的时候，把手伸到我衣服里面抓我胸部。哈，其实我已经委婉拒绝了，但我还是没有勇气制止他。后来还有一次更夸张，他放学的时候叫我等他，他叫我去另一边的学校阳台等他。刮胡那边比较少人经过，所以比较隐秘。后面他把我拉去厕所里面，他就一直抓我胸部，边在我面前打手枪。好恶哦，超恶！我挣脱过好几次，但又一次次被他抓住。我想叫人，又没有人可以听得到，但也害怕被别人知道会毁坏自己的名声。幸好我好不容易到厕所门口的时候，看到我一个同学他还没走，我就大声叫他的名字，他就停止他的动作，我就赶快冲出厕所，去我那个朋友旁边。那时候走路回家心里很落魄，感觉自己的贞操都没了。刮胡，但是没有做那件事。而且那时候我真的很保守，但真的没有想到我有一天会遇到这种事。后来这件事情让我对性这件事情很敏感，很抗拒男生来碰我，造成我好一阵子心理创伤。哈，所以他在跟他交往之后，他对他这样做。对，我觉得这男的心里一定是想说，交往了他就可以想干嘛就干嘛，一点都不尊重他，就是这样。我觉得有很多男生都是这样觉得，就觉得反正交往了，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没有这种事还是要尊重女生。真的没有这种事我觉得他这个所谓的国3男友超级不尊重他，超级恶心。对，因为我觉得主要是因为有很多父母他们在小时候并不会教男生说你要尊重女生这件事情，只有父母会教女生说你要小心男生，要好好保护自己这件事情。我觉得这很荒谬，就是你不教男生去尊重女生这件事情，却叫女生要好好保护自己，这真的是是不是有点奇怪呢？本末倒置。没错没错，对，所以希望就是新时代的父母们能够好好教你自己的儿子要好好尊重女性咯。对，我们也只能从现在开始呼吁。对对对，然后希望你的心理创伤现在有比较好一点点的啦，因为这真的是蛮恶心的。就是希望你后来有遇到对你比较尊重的男性，因为这个男人很明显的，虽然说他国3，然后你要说他年纪小怎样，可是问题是这种东西本来就应该是要从小就培养起来的，并不是说什么遇到之后然后才去跟他讲。我觉得这都很不 OK 希望那男的他有现世报好不好？真的真的，然后希望他不要再对别人这么做，因为真的超级恶心。对啊，这到底是怎样？真是好，希望你没事咯。好，混血儿慢慢。对，感谢你。没错，感谢你咯。好，那下一个故事来自于 Rachel， 她提供的是本人真实犯罪。她说2017年7月，我26岁，妹妹22岁，刮胡。从小妹妹就是比较成熟的那个，我就是比较不聪明的姐姐。OK，刮胡，我155公分45公斤，妹妹165公分60公斤，一起去英国旅行。第一次自助旅行，没有特别安排什么行程，都是前2天大概看看附近才安排住宿及参观行程。第8天去了附近的泰特美术馆，馆内其实人也不算少，我跟我妹就分开慢慢各看各的。就在我看着一幅画的时候，突然有一个中东长相的西装男靠过来，说要介绍这幅画，但其实我英文不好，根本就听不懂他在说什么，我就装没听到的飘走。结果他竟然过来直接搂住我的腰。什么？当下因为大家都很安静，又没看到我妹，我就被他带走，到处看似在介绍每一幅画，但根本不知道他在供三小的参观。还很贴心的说要帮我拿包包，刮胡谁会给陌生人拿？真的，我心想反正在大庭广众之下应该不会有事吧。结果越走越往暗暗的地方参观，刮胡因为美术馆内有互动式的那种视觉艺术，还有投影的暗幕房那种，他就邀请我坐下来。结果就在我屁股往地上坐时，他的腿快速移到我的屁股我就这样坐在他的腿上，很靠近下体的地方，超恶心。居然在美术馆里面也可以这样，真的实在是就是变态无所不在没错，当然就开始对我上下其手，不但蛮大力的环抱住我，很明显的不让我走之外，竟开始从颈后开始亲我，竟然还用舔的，我要吐了
真是有够臭。此刻我伸手要拿出手机打给我妹，她竟然说我以后要怎么见到你呢？我好爱你。我吃惊到了大咳嗽。刚刚他说我好爱你，我们可以交换 email 吗？刮胡意图阻止我拨出电话，我就竭尽所能的说 fuck you, my sister is waiting me。 他竟然继续装死的摸我，还摸到我的下体。好恶哦，我要吐了，超恶。当我感受到他已经硬邦邦时，我使用蛮力直接站起来往门口的警卫跑去。刮胡站起来后才发现他裤子的拉链是打开的。我要吐了，好恶哦。超恶，鸡鸡竟然已经在那边，有够恶。我边跑边打电话跟我妹说去门口等我。我妹吓死的往门口冲，到门口时我跟我妹说遇到变态，快点帮我翻译给警卫去抓他。警卫听完后也就往里面走了一圈，有没有抓到人我不知道，但他说我们两个小女生真的很危险。会不会这个人其实在美术馆里面已经是好几次，他是屡犯，所以警卫才会说这样很危险？或者是其实在美术馆这样做的人其实蛮多的。对啊，就是这种变态会在美术馆里面出没，然后到处狩猎这样子的小女生，想要看一下美术还要被骚扰到底是怎样，真的我要吐了。对，惊魂未定的就被我妹带去附近的咖啡厅吃午餐。自此我不管到哪个景点，看到中东人都离得超远。我妹当然一直骂我很笨，但也不敢再放我一个人独自逛街啦，笑哭脸。只能说出门在外真的不能相信任何人玩。对，这跟你笨不笨没有关系吧？对，她妹妹可能是觉得就是怎么一下就被人家拐走，不过这种东西也不是说聪明或笨就可以。对啊，坏人他想要对你干嘛，你想防也防不了，真的。对，总之出门大家自己就是罩子放亮一点就对了。对于所有人都要存有戒心，不管是男生或女生男女都一样。对，而且我觉得你其实已经算很勇敢了。对，就是你还鼓起勇气赶快跑开，以免事情发展得更糟糕。没错，你知道我之前就有看到，就是有人说什么在台南车站还是高雄车站好像都有，就是有外国人脸孔，然后就说什么他是来台湾旅游，然后就希望大家能够给他一些钱啊，然后还拿什么就是中华民国旗帜，然后就说他爱台湾，然后就希望能够捐他一些旅费什么的。后来才发现那是诈骗集团啊，不知道是哪里人，好像是美国人还是哪里人，是女生金发碧眼的女生。你看，就连在台湾都会遇到这种外国人诈骗集团，你不觉得很夸张吗？对啊，我听到的时候我也吓到。不过有人就是真的会给他个100块或是200块，因为台湾人就是心肠很好嘛，看外国人需要钱就会给钱。我之前去英国的时候也是，就是有人看起来不是流浪汉，他穿的就是那种整整齐齐，穿的西装什么的，跑来跟我要钱，我就给了他那个1枚硬币，就是那个什么5欧元还多少的，然后结果后来在那个车站就有一个中年妇女跟我说你不应该给他钱的。后来才知道，反正有人跟你要钱就不要给，或是有人跟你说你要不要买这个，然后他硬塞到你手上，你不要拿就对了。反正大家自己都要小心出去旅游就是这样。对，出去旅游就是会遇到很多像这种意外出现的事情。对，而且他们诈骗手法就是有可能是你不熟悉的手法，所以就是对，如果要去哪一国旅行，可能都要稍微查一下，就是他们的诈骗的手法是什么，诈骗旅客的手法。对啊，或者是那种就是像人家就是可能已经去过的，比方说台湾人的那种游记之类的，可能就是可以查一下，因为真的像这种国情不同，不知道就是不知道嘛。对啊，对，所以我觉得大家自己出门就小心一点咯，好不好？在台湾小心啦，因为台湾会被诈骗。总之大家自己小心。对，辛苦这个 Rachel 咯。没错，非常谢谢你跟我们分享这个鹅烂的故事，还有混血儿慢慢也非常谢谢你的分享。没错，感谢2位哦。那我们来社交软体吧。没错，社交软体的话呢，就是脸书跟 Instagram， 只要搜寻出来就出10块的块，后面就是英文的 True Crime TRUECRIME。如果只想搜寻英文的话呢，就是2次 True Crime TRUECRIME TRUECRIME。没错，喜欢我们的话就麻烦给我们5星评价加订阅，更喜欢的话就投内咯。那我们小块有这个真广告哈，有需要的话就来跟我们接洽吧。好，就这样，拜拜。